大婚当日，夫君兄长的遗孀溜进新房，代替我与夫君洞房，被撞破后，我不依不饶，嫂子名声尽毁，被送往道观。我如愿成为世子夫人。夫君继承国公之位后，我突发重疾，口不能言。就凭你在大婚当日欺辱晚宴，就已罪该万死。要不是看在林家军火的份上，我岂会用慢性毒药让你多活1年？如今林家私通外敌，满门抄斩，现在轮到你了。你当日羞辱我，如今我以德报怨，留你一个全尸。到了下面，别忘了感谢我哦。世子夫人之位我就丢下了。在毒发的剧痛中，我七窍流血而亡，死后尸体被野狗分食。再睁眼，我回到大婚那日。你擦，非疼你。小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那刚刚入洞房的是谁？什么洞房？我舍不得爹娘，一直在与他们说话。今天是我女儿大婚，哪个莺莺燕燕敢造次，我林家也不是好惹的。我说什么呢？婚宴人多，许是这丫头看错了。上一世，他就这样帮谢云林打掩护。谢云朗得了世子之位后，他还想家中侄女继续稳坐世子夫人之位，奈何我与谢云朗的婚事是圣上赐婚，于是他就想了这不入流的损招，哪怕被我撞破，木已成舟，我也不得不忍下这口窝囊气，与他二女共侍一夫。既是误会，就由老夫亲自去看看怎么个误会法。你们这是做什么？闹洞房也要有个限度。洞房？你睁大眼睛看看，新娘子在哪里？清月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清月，我素来有不辨人面的毛病，一时喝多认错了人，你别介意。大婚当日与旁人在一起，我兵部尚书膝下独女，岂容你这般羞辱？床上那位娘子看着好生眼熟，哎，那不是先世子夫人吗？长嫂与小叔子不清不白，这国公府当真龌龊。哎，听说世子与新娘子青梅竹马，这不辨人面的毛病只对不熟悉的人，怎么世子认识了10几年的新娘子也认不得？清月，你放心，爹爹要为你讨回公道。清月，不过是桩小事，你何必小题大做，还找来那么多人看国公府的笑话？嫂嫂是无辜的，她既已失身于我，我自是要负责的。今日与我行夫妻之礼的人是她，她为正妻，你我青梅竹马，又是圣上赐婚，我不会亏待你。明日我自会补上洞房花烛，你与嫂嫂为平妻，不分上下。平妻，哼，不过就是妾。人在无语的时候真的会笑。国公府早已落魄，传至这一代已不能袭爵。而我们林家一人从政，一人从商，蒸蒸日上。世人皆知爹爹是兵部尚书，却不知我的大伯更是掌控军火的皇商。军中不少时新军备都出自林家。要不是爹爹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帮谢云郎了个威武大将军的差事，又将最顶尖的军备输送给他，成为人人追捧的少年将军。国公府好大的脸，才过了几日风光日子，就忘了当年是如何求老夫谋差事的。亲家公这是说哪里话？不过是场误会，说清了就好。上一世我就信了他这套不识人面的说辞。他流连画船时，我当他认错了人；他宠幸府中婢女时，我当他毛病犯了。就连新婚之夜，他与长嫂当众羞辱我，将我的尊严踩在脚下，我全当他是识人不清，身不由己。直到临死前，我才知道不辨人面不过是他流连花丛的借口。他待我如珠如宝，也只是为了踩着林家100余口人的性命往上爬。等到林家没了利用价值，就是全族覆灭的下场。国公夫人，你觉得林家个个都是傻子，看不懂其中的弯弯绕绕吗？脸不认得，新娘子的衣着服饰也能弄错。林夫人，你要怪就怪我吧，我想着云兰大婚喜气才穿了红衣，是我糊涂，一时情难自己，推拒不得。妹妹，如今你已经是国公府的心腹，而我和世子也木已成舟，你再不依不饶，让两家的颜面往哪里搁？你就算不为云兰考虑，也该为国公府和林府着想啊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冒充新娘与小叔子私通没有错，倒是我撞破这一切，就成了辱没两家名声的罪人。
全场哗然！林家娘子也太惨了，一只脚刚踩进国公府，夫君与长嫂就闹出这震动京城的丑事。这柳氏好大张脸，自个儿下作无耻是情难自禁，林娘子站在一旁，问也没问一嘴，倒成了不顾两家名声。谢世子，你若不喜欢我，大可以直说，我也不是非你不可。你为何要等圣旨下了，在新婚夜用这样的方式羞辱我？我没有，真是误会一场。咕咚，老爷，我们在谢尚子的房中发现了这个。张张月纸打开，尽是不堪入目的春宫图，而画中人的面貌与柳婉嫣如出一辙，作画人是谁不言而喻。这也是看错了。堂堂国公府，岂是你们说搜查就搜查的？林大人，我明日就在圣上面摊上一本，看你们林家还能否像今日这般跋扈。逆子，搜查之事是我征予的，你做出如此荒唐事，还不赶紧跪下和你的岳父岳母道歉？至于这个贱人，立刻给我绑了，扔去虞姬关。父亲，我与婉嫣情投意合，若不是因缘错配，我们早该在一起。婉嫣本就担着管家之责，将中货交给他，我放心。至于林清月，泼辣跋扈，难担主母之责，我已经看在许她平妻之位，又不是妾，她还有什么不知足的？看着他恬不知耻的嘴脸，我胃里翻涌。我从前怎么会看上这么个人？爹爹为他谋了官职后，他不遵君上，刚愎自用，短短1月就办砸了3起差事。圣上看在爹爹的面子上，只能把他发配到西北打仗，是爹爹将最好的军备送往他所在的威武军，他才能大胜蛮敌，得以衣锦归京，有了今日的荣光。如今他不念恩情，还说出我该对他许我平妻之位，感恩戴德的话来，我的心彻底凉了。林清月，你若还想留住我，现在就当着众人的面跪下，给婉嫣敬上主母茶，否则你就好好在国公府偏院守活寡吧，今生休想再见到我。国公世子好大的口气，倒是我们林家高攀不起了。我的清月不嫁了，林家与国公府的婚事作罢。孽障，说什么混账话！林大人，这畜生被人蛊惑，做了出格的事，我这个做父亲的替他赔礼道歉了。谢琳娜结婚事是圣上赐下的，这抗旨的罪过我们谁也担不起呀！还愣着干嘛？还不把这个勾引世子爷的贱人拖去进猪笼！国公爷，我腹中已经有了国公府的骨血，你不能杀了我！老爷，婉嫣也是你的儿媳妇，她腹中是大郎的亲骨肉啊！可怜大郎年纪轻轻就去了，连个子嗣也没留下。爹，圣上只说赐婚，让林清月当妻还是当妾有什么要紧的？婉嫣肚子里可是大哥唯一的骨肉，两全其美，岂不乐哉？原来他也知道平妻就是妾。说白了，世子爷就是既要又要，既舍不得寡嫂的妩媚风韵。他就是料定圣旨已下，林家不敢抗旨。我嫁。妹妹，今后你我一起伺候世子，和睦相处，做一对好姐妹。柳娘子慎言，我为世子李未成，与你当不得姐妹。世子心有所属，我怎能横刀夺爱？陛下圣旨只说谢林两家联姻，并没有说要我嫁给谁。听闻国公府有位庶世子，我愿嫁给他。清月，你别委屈自己，这事儿就算告到陛下那里，也是我们占理。陛下早就忌惮林家掌控军备命脉，想通过联姻将林家与皇室绑定，可陛下膝下并无子嗣，这才选中了国公府世子这个窝囊废。我想退婚，谈何容易？前世谢云诬陷满林家通敌超斩时，人人避之唯恐不及，只有谢家三郎不顾皇威站出来为林家奔走。林家将谢云朗这样的烂泥扶上墙，还不如扶持一个人品贵重的谢云鹤。林清月，你该不是想当正妻昏了头吧？我三弟不过是个马前卒，我可是堂堂的威武大将军。你忘恩负义，寡廉鲜耻，私通长嫂，如此龌龊不堪之人，我可不敢嫁。三公子虽然官位不及你，那也是靠自己一步一努力走出来的，他的能力人品比你好上千倍万倍。你想明白就行，我日后可是国公爷，你别以后日子过得苦，我可不会要个二手货。爹爹，如今林家被架在火上烤，若不完婚，陛下怕是要怪罪，这已经是最好的结局了。国公爷意下如何？快去把三郎叫过来！老爷，三公子不在府里。林清月，你汉父之名远播，我这三弟听闻要与你成婚，吓得当即逃跑。你今天要是不给我做妾，那就是抗旨不遵，你们林家统统都得死。
圣旨到！宣旨公公旁跟着竟是谢云汉。国公府接旨，谢国公府世子罔顾人伦，与自家嫂无美苟合，罢黜威武大将军之职，贬为庶民，永不得入朝为官。刘婉嫣不守妇道，念其身怀有孕，赐谢云林为贱妾，终生不得台位。慢着，还有一道圣旨，谢国公府三公子文韬武略，屡立奇功，特封镇国大将军府世子之位。兵部尚书嫡女林清月温良兼显，赐婚谢国公府世子谢云衡为正妻。谢大人，恭喜你，所求之事如愿以偿。哼，谢云郎还不接旨？他再也不是当初那个人人可欺的国公府庶孙，而曾经春风得意的国公府世子，却转眼间成了一无所有的庶民。不，这不可能！我大圣蛮狄是朝廷的大功臣，陛下怎么可能褫夺我的爵位，罢黜我的官职？一定是你们假传圣旨！谢云兰，这倒要问问你了。你身为守将，可曾想过军队无守就抛下边疆战事交捷，随时都可能功亏一篑？你备婚3月里，若不是谢世子临危受命乘胜追击，焉有今日京城的太平？你为将时强抢民女，逼良为娼，不过是靠着林家的军备才能险胜蛮夷，却居功自傲，洋洋得意，这些陛下都看在眼里。公公，一切都是误会，我是要娶林清月的，在场的人都可以作证，我没有抗旨啊！皇上赐婚，说明林小姐是皇上看中的人，你要她做妾，这是在打皇上的脸。事到如今，你竟还不明白，国公府早已落魄，你能有今日的荣光，那是沾了林小姐的光。你那点战功，全是倚仗林家得来的。若是别人，早就烧高香，把林小姐当菩萨供起来了，愚昧至极。国公爷，借一步说话，陛下给您准备了一份大礼。公母，我是嫁给世子的，是谢世子夫人，我不要做妾。你快帮我和公公说说，我肚子里是大郎的骨肉。你分明和我说孩子是云兰的，怎么我儿子的世子之位没了？做不成世子夫人，孩子的爹也能换？水性杨花，不守妇道，要是我一条白绫吊死算了，也好过在这里丢人现眼。贱人，想你扶正，自认为对你未曾有过苛待，没想到竟是引狼入室。老爷你在说什么？老我为这个家操持了半辈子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今日的事我全是受了刘婉嫣的蒙蔽，半分也不知情啊。赵翠莲，你给我看清楚了，一桩桩一件件都是你干的暗杂事。纸上密密麻麻记录着赵翠莲的罪行，以李府的家奴都已经签字画押。当年谢云汉生母难产而死，在先国公夫人膝下养到5岁，后来先国公夫人暴毙而亡。赵翠兰被扶正，随意找了个理由将她送往乡下庄子上。国公爷自发妻走后一蹶不振，很少过问府中事务。谢云汉一直觉得国公夫人走得蹊跷，于是着手去查。一查，国公府一连串的冤案悉数浮出水面。赵翠莲面带谄媚，曾赠送给国公夫人一个麒麟香木制成的装匣。国公夫人酷爱水仙，屋中常会以水仙装饰，而产自西域的麒麟香木与水仙的香气混合后会产生一种慢性毒，长期吸入会致死。第5年一觉睡过去，再也没醒来。赵翠莲原本想将养在主母身边的2个孩子一并毒死，可2个孩子养在隔壁幸免于难，于是他利用国公爷痛失发妻的悲痛，找来道士。道士真言，谢云汉命中带煞，他的生母国姑夫人都是被他克死的。国公爷因此厌恶谢云汉，默许赵翠莲将他送往庄子上。谢家大郎议亲之时，原本婚配的是向王家庶出的小女儿。赵翠莲借口亲戚走动，将刘婉嫣接到国公府小住。刘婉嫣学着姑母的模样，发髻上插着一朵水仙花，与前来请安的谢家大郎撞了个满怀。水仙花坠地，小心翼翼地将花插入水瓶中。水仙是月下洛神，骨冷魂清，怎么容得被这般怠慢？这句话先国公夫人在世时也常说，勾起了谢家大郎对王母的哀酸。于是他推拒了与相国幼女的婚事，改娶刘婉嫣这个县城小丽家的女孩。大郎书房有一专门收藏王母遗物的架子，刘婉嫣打着独爱水仙的苗头，将花搬进了他的书房。新婚不过3年，大郎也如同他的母亲一样暴毙而亡，连大夫也查不出缘由。我打死你，这个害死兰心和大郎的白眼狼！云郎，快去求求你父亲，母亲，你自己作恶多端，如今只是自食恶果。要不是你和柳氏蛊惑我，我也不至于丢了世子之位。我都是为了替你谋个好前程。关我什么事？又不是我逼你。还有你，是你害死了我的大郎。公公，我怀的真的是大郎的骨肉，您看在您未出世的孙子的面子上，放过我吧。念你怀有孕，待孩子出生后低谷认亲，
张嘴50，磕头80下。你以为你能逃得过吗？国公爷，今日之事，我们林家需要一个交代。将这个孽障从族谱中除名，乱棍打出去！我谢国公府没有这个人。爹，我是你的亲儿子，你不能那么对我。林姑娘，多谢你的救命之恩。这块玉佩，难道当年我去直隶府探亲的路上，那个被群殴的孩子是你？是我10岁，若不是7岁的林姑娘吩咐家奴出手相救，又担忧我生计困难，将这块玉佩相赠，恐怕云恒早就没命了。不过是昔日举手之劳，没想到今日却是世子救我林家全族于水火，当真是兜兜转转，缘来缘去。难怪上一世每每佳节团圆，他从边疆归来，看我的眼神总是深不见底，仿佛有无数话语欲说还授。今日也多谢谢世子救林家全族。你是我未来的夫人，谈何谢不谢的？世子怎么知道我有难？今日是我兄长婚宴，我自是要参加，中途生了变故，我也在场。我知道陛下赐婚深意，赶紧入宫，用军功换了这纸姻缘。林姑娘可是怪我唐突。我是愿意的。林姑娘，你的发丝散了。清月，等我7日后八抬大轿迎你入门，我定要让你成为全京城最幸福的新娘。清月，今日带你来这雍清寺去晦气，把那些肮脏事都散了，往后便全都是好日子了。娘，您在此稍等，我去旁边净个手便回。清月，我好想你。谢公子想不想我与我无关，我不想见到你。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清月，我错了，我只是被刘婉和那个女子欺骗了，她谎言怀了我的孩子，我全都想清楚了。这世上我最爱的人，从头到尾只有你。如果与你分开1日，我便昼夜难安，寝食难下。我们昨明明已经约定好了，今日是我们的洞房花烛，我们就该在此圆满婚约。你放开我！我已经有未婚夫了。我失了清白，我们的婚约作废吧。你胡说什么？不过是被狗咬了一口，是我没保护好你。三公子，娘子，我正巧给你准备了一出好戏，正好也带他去瞧瞧。谁惹恼了我的夫人，这便是代价。兰心，我许诺过你一生一世一双人，却违背誓言，把你和大郎害死。如今家不成家，世上再无人知我冷暖，懂我心意，全是我的报应。